Hello， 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看军文学英语》，我是 Selina。大家在新的一年都会玩刮刮乐来试手气吗？还是你们没有这样的习惯呢？前阵子啊，我就跟家人一起合买了一张刮刮乐。我们在买之前还做了很多的心理准备，思考想说中奖后要有什么反应，要觉得哇好惊喜呢，还是表现出哎刚好运气好啦？那我们就列出了很多中奖之后要做的事情，像是麦当劳可以买最贵套餐，我就好期待哦。结果买完，哭，只中了100块，我们只能去买甜筒冰淇淋。好，大家有什么中奖的秘诀，欢迎跟我们分享，欢迎在底下留言。好，我们开始今天的教学吧。去年冬天，俄军对乌克兰的发电厂供电网进行系统性攻击，造成数千人在严寒的气候下过着无暖气和无电的生活。而今年呢，乌克兰对俄军的再次空袭已经做好了准备。Ukraine has been bracing for a renewed aerial onslaught this winter after systematic strikes on the country's energy grid left thousands without heating and power outage in freezing temperatures last winter. 这边我们看到 energy 有能量、能源的意思。Children have endless energy every day. 小孩每天都有用不完的精力。接着看到 heat 有热、高温的意思，在文艺中就是指暖气。Cook the meat on a high heat， 用高温来烹调肉。好的，以上就是今天的节目内容啦，别忘了按赞、订阅、追踪，并且开启小铃铛。看军文学英语，感谢大家的收看，我们下次再见喽，拜拜。